米苏里纳湖，这边就是整个意大利的米苏里纳湖。在米苏里纳湖正上方呢，可以看到就是整个多洛米提的整个三指山。我们刚从这边底下下来，看到整个米苏里纳湖，属于小而美的部分。旅行遇见新自己，幸福新世界。现在是12:30，10月28号，某人生日快乐。小鸭，嘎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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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Okay, done.